花莲市长魏家彦十五号下午到中原国小参加毕业典礼，除了颁奖勉励获得市长奖与领导才能奖的学生之外，还颁发了当选证书给自治小市长陈时，勉励小市长与行政团队落实政见，成为学校与学生之间的沟通桥梁。中原国小在十五号下午举办了毕业典礼，市长魏家彦除了受邀前往观礼，也颁奖表扬获得市长奖的李博佑、张永宁与陈品恩等三位学生。另外，去年的小市长林萌也在今天卸任，获校方赋予领导才能奖项的肯定，特别邀请魏市长颁奖表扬。活动中，校方也安排自治小市长就职仪式，新任小市长陈时以及副小市长李承翰、潘维在全校师生热烈的掌声中上台，由市长魏家彦亲自颁发当选证书，并为他们披上彩带。今天非常的开心哦，来到了我们中原国小，除了来参加毕业典礼以外，哦，也是来颁发我们的市长奖哦，那是由我们的陈时陈同学哦，担任我们自治会的小市长后，那也在这边也非常的恭喜他后，也希望未来他的政见能够落实后，除了在之前选举的一个竞争的过程后，也可以同时也可以提升我们学校的一个进步后，那最后也祝福我们陈同学后，在这个自治市长的任内后，可以跟学校来替我们同学争取更多的一些福利。陈时是吉宝干部落头目陈成勇的孙子，这次能选上自治小市长，长辈们都与有荣焉，特地到场观礼并给孩子鼓励。而陈时也提出五项政见，包括图书馆增加动漫书籍，在社团的部分也要增加动漫社、躲避球社以及篮球社，并且在儿童节当周要选一天翻转上下课时间，每间厕所也要增设卫生纸、提供爱心伞等等。而市长魏家彦也希望在历经磨合与经验之后，能搭建起学校师生的沟通桥梁，让自治市团队落实政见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